弓介龙已经被讨伐了，再也没有任何事物能阻挡人类文明的前进。但在龙之后的世界，只存在着一望无际的骗局。人类也马上就意识到，龙只不过是一个转移注意力的道具，真正的阴谋其实一直都潜伏在。我是旺，欢迎回到我的国军学院。在我们讨伐完中介龙之后，世界政府的领导人们突然全部都发疯了。他们直接双手一摊的说，我们要去月球了哟，就让恐怖分子跟地球一起毁灭吧。他们要在世界上100多个恐怖分子点位上投放核导弹，直接毁灭地球。即使我们是国军，我们应该服从上级的命令，但是这一个命令已经比恐怖分子还要的恐怖了，所以我们要来去国会大校阻止这个恐怖行为的发生。这之中一定有什么阴谋，作为一个人类不可能会希望地球消失的，究竟是蜥蜴人还是什么神奇的未知外星种族？总之呢，请给汪留下超过1000赞的喜欢，让汪知道你们会很喜欢汪拍这种剧情像的小片段哦。我演不下去了，好尴尬哦，天哪！带着我们的指挥官小香香直冲国会的大本营哦，好痛哦啊！没关系，我有爆炸保护，没在怕的啦。来召唤一波友军，哎，友军我们来。直接来讨伐世界政府吧！我只是找一个借口想要攻下他们，我要当总统。伙伴们，请助我成为总统吧！我成为总统之后，包你们三餐有吃住，有女人可以玩，来，通通进行讨伐运动。上面有人我打不爆，直接一波炸死你！再召唤第二波的友军，直接向前冲！这就是我们的最终之战了。前方有一个巨型坦克车，我们拿这个机关枪扫射它一下，应该是没办法进行伤害的啦。啊啦啦啦啦啦！射不到，射不到，那就只好用这个啦！嘣！哇，这个有400多滴血的坦克车耶，它血好厚哦。所以说，我拿了这个，我是不是更强？来来来来，这坦克车好像有点笨重的感觉，我们先修好它，我帮你修好它，然后呢，把你的车给拿走，换我开着这个车。这是什么东西？重型坦克车来啦，换我骑啦！哇，好帅哦！发射导弹，它这个炮也。CD 时间太久了吧？好啦，我把你的车拿走啦，我可以用这个车来撞爆你们大夏。但他这个瞄准镜头好帅哦，来看一下上面那个，哇，不对，那是我们的友军部队。请给我一个良好的视野，酷酷的外星科技，我看看哈，来这边大轰炸一波吧，换个必杀技，空袭请求 ，biu 在哪里？在哪里？哦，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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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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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差点炸到我自己，好危险哦！哦，一个特别的士兵哦，是火枪兵啊，还好这边是铁道站，是不是？进攻铁道站，看你们铁道下面有什么奇怪的阴谋，我要揪出来。那边有什么东西？又有一个哦，只是士兵而已哦，有坦克车，坦克车要小心哦。来，跟你对炸，我跟你对炸，我也有大炮炮，我已经不怕你了，我有爆炸保护，爆炸保护超赞的啦。哦，等一下，他们坦克车不止一个 gun， 我再回来一次。再炸你一次，这一次我有满血了。刚刚都是意外，你们一次两个人打一个，有够烂的你们，你们不要脸。这边这个看什么看？哇哇哇哇，他这个枪有盾牌耶，好大一个盾牌哦！你怎么都不射我啊？你，我要哎呀不啊，反正他爆了，就这样子吧。世界政府，你们听好了，你已经被我一个人包围了，里面的士兵。通通死来啊！好了，那我们就是想嘛，再突入到上方去了。我们来去找一下楼梯吧。等一下，我的友军炮火太猛烈了，你们把这边都炸得不成人形了。开一下香香啊，感觉不是我们很需要的东西啊。我只要总统的名号就好了，枪支什么的都不需要了。哦，这个士兵好特别哦，什么东西？地狱犬士兵，没有看过哈、哦。他会掉什么？他会掉一个重机枪，没关系，这些对我来说也不重要。直接到我们最顶当上去，把那个旗帜给拿下。我们要给世界政府一点颜色瞧瞧。哦，怎么那么多地狱犬啊？都是一些国会的精英吗？那个旗帜又是什么东西？感觉好像什么共产主义的旗帜哦。天哪！哦，有又一个地狱犬。哇，这边士兵真的都是精英中的精英的感觉。快死了，快死了，快死了！来来来，这个面包吃一吃不要了，我要来吃更好吃的东西了。这个能量棒。吃了可以直接回血，喵喵喵喵喵！哦，上楼了，上楼了！哇，坦克车在屋顶上看起来好奇葩啊！我们要攻占这里了吗？我们要成为总统了吗？
月黑风高杀人夜，我们要占领这个国会大厦，我终于要成为总统啦！哦，有 boss 战，哦，那边有一个很大的炮管，然后你是什么东西？哦，他好像，哦，他是一台妖符哎，哦，我们被打下来了，好，我们来去对抗这个妖符吧，这就是我们的最终之战了。哦如果要对付妖符的话，我觉得我们最好还是来点对空导弹吧，看一下轰炸请求，请帮我轰炸那台飞碟，那个位置上轰得到吗？哦，他丢了好多好多的炮管下来哦，好像有点危险哦。哦，有炸得到，炸得到，哎，炸到就是爽了，来把那个妖符给打下来。他射了好多好多的飞弹哦，在他的正下方，感觉挺危险的哦。他是不是进入二阶段了？我看到他下面变成一个圆环状的东西，那个圆环状的东西会射出什么东西来呢？我们来期待一下哈。哦，好刺激啊，跟蜥蜴人打架。哦哦，他刚发射什么炮，好像很危险的样子，不愧是外星科技。哇、哦、那什么东西，哇靠，哇塞哇塞哇塞，哎呦，我们被射到他下面的地下碉堡去了。那个是看到一只小僵尸，来来来，我们飞上去。呜，好，有，我们上来了，然后补一下血，补一下血。哇，他的攻击范围很大哦，很危险的感觉哦。我们来看看他还有什么攻击状态的，来，对啊，发射一个大炮，蹦，有炸到吗？哦，好像是炸得到的哟，但是这样看不到他血条就是了。炸，大家把他打下来，地球由我们守护。哇靠，哇好痛，哎呀，这台妖符 boss 真的是有够嗨哦，他的战人炸过来，哦呦，妖术嘞。我们近距离观察一下他的攻击模式吧，希望我丢得到，太好了，我丢得很准哦。嗯，看一下他的下面的光速炮会有怎么样的攻击模式呢？他会发出很多白色的球球，那些白色的球球会爆炸后，他们是爆炸物的样子。哇吼吼，这家伙真的非常的夸张，我们还是靠他远一点好了。哦，不要靠近我，不要靠近我，不要不要在我这边丢炸弹哦，要死嘞。哦，好好好硬，真的好硬。哎呦，哎，他还有第三阶段吗？哎，怎么打一下又停了？250滴血的时候还有第三阶段吗？哎呦，等一下，我要看一下他第三阶段会长什么样子。让我看看你的第三阶段哦，他现在同时放炮又放炸弹了 哦，我觉得我们需要外援，我需要超大的火力支援。老婆大人，就决定是你了。哎呦，好痛痛痛痛，我们要躲进老婆大人身体里面。而且这家伙他是一个空中的飞行物，所以我们应该可以对他使用对空导弹，对不对？来瞄准一下，老婆大人，你瞄准好了吗？对空导弹攻击，蹦蹦蹦蹦，哎呦，有实际伤害哦，可能再多轰几下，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妖符给打下来了。我们要去掠夺他们的外星科技。等一下，没有瞄准好，那个圈圈要到才是瞄准后，我们要稍微到下面一点去。哎，跑到下面去了哦，这边射击应该也是可以的哦。我觉得我们不能一直依赖老婆大人，我们也要需要稍微靠自己一点。老婆大人撑住啊！哦呦，等一下好那个呀！哎呀哎呦，就剩一点点血了，我们的老婆大人开心的跳起来了。打爆他！哦不，老婆大人，老婆大人不，我们的老婆大人爆了！哦不！战争画下了句点，世界政府的领导人们也从洗脑中获得了解救。蜥蜴人对于人类的格式化行动也以失败告终。汪汪我成为了拯救世界的英雄，受到众人的追捧与尊敬，以及世界政府的大量资金，确保了我无忧无虑的晚年生活。但是我并不为此感到开心，因为我痛失了他。为了他，我可以舍弃英雄的地位，我愿意重回危险的战场，只求再见到他一面。我花了我毕生的积蓄埋头研究，最终我修复了当初杀了他的宇宙船。宇宙船上记载着蜥蜴人的文化以及各式各样的技术，包含了穿越时空的技术。我回到了过去，阻止了洗脑，销毁了宇宙船。人类将永远不知道蜥蜴人曾经想阻止人类的进化，也没发生过那场星际抗战。我不会有人记得我做过了什么，我只不过是个无名小卒，但在这条世界线，他活了下来。好啦，不严肃了，不严肃了。阿汪汪今天原定计划是已经要开创造模式来介绍一下我们这个模组包还有什么东西是没玩过的给各位看，然后但是当汪汪在检查的时候，
发现这个幽浮 BOSS， 我情不自禁，所以想再多拍一集后，希望大家谅解，并且还稍稍小小的写了一点小剧情，希望大家会喜欢哈。那下一集我们就来真正的创造模式大解放，看看我们这个模组包有什么东西是没有玩过的吧。今天就这个样子，留言说我爱蜥蜴人，我爱幽浮，感谢各位收看，啵啵啵啵啵啵啵，订阅汪汪，大赞汪汪，捅爆铃铛，监视汪汪，觉得香香，记得分享，协助汪汪，煮点母汤。